阮家的柑仔树，树仔脚是芳的厝，内底有200万只。哎呀，芳仔互蜘蛛抓着啊！伊在想办法。伊成功啊！哦耶！我要能学，就在下课，后面有座布布路，花在眼前，山在眼前，秘密基地就在我这里找，哇哇哇！头巾耶，这新发现的，第一次发现这么大的蚯蚓的屁屁。蚯蚓拜拜。我最喜欢坐我爸爸的搬运车，发动超大声的。带去拢伫太远。安内呀！安内，我来帮你猜。好。安内，这个胖的可以。哦，有了。小鹅哥可以胖到这样子。这里也有，你看这里也有，有没有？还有螳螂。怎么都抓不到啊！在这里，螳螂，螳螂，哇，抓到螳螂了！差点，它差点跌倒哎！螳螂的手很像镰刀。有一只足大只的虫，匿伫这种空内底，毋过伊真巧，拢毋出来。我用水，我要开始灌倒到厝的空。这水有一点重。这个好像很深耶。对，没错。这会跑出来吗？其实它快要跑出来了。啊，它跑很快！好大！这怎么了？我要做特哥怎么了？我抓起来。台湾大豆糕。
王很大的哎，这只是母的，是皇后。哇，螳螂要爬走了，螳螂爬不出去了。也是可以回家的路。你好臭哦！要抢了！公鸡王，公鸡王，公鸡王都不理我。吃蟋蟀了！要吃这个了！咬走了，咬走了！对呀，对，我的。姐姐要把这个交给。鸡吃饱了会生蛋，我们要捡鸡蛋。2颗，3颗，5、6、7，还有一只鸡，它挡住我们捡蛋了。不知道鸡的屁股下面还有没有蛋？屁股红红的。这都是奶奶帮我保护的，不然它怕被那个虫子吃光了。新马拢总爱来洗身躯，温度大攻击。边顶面爱抹酒。拿土拍就好了。点1颗。这是阮家鸡仔生的笼，家己放中央。这是烟花披萨，汤。劈柴。现在快就好了吗？全部啊。小曼，你也在凑热闹哦。最近我在练习泡茶，这个要这样放。爸爸讲爱照顺泡，较爱开开。我会开得足大，泡足济拢袂忝。我劈的手一个一个被烧成炭了哎，又火起来了，那头都快要烧开，头都快要烧成灰炭了。哇，我的披萨！披萨来了！你做的吗？对，真的吗？好，做2个披萨。哦，我来看看好吗？好。你看，哎呦，好漂亮哦！看起来好好吃的，你觉得好不好吃？这样，
我们去吃披萨喽！嘿，开心点。对，现在吃吗？好啊。番茄在你那边摘的。这还能种的吗？对呀。好吃哦。世界老奶奶，这就是阮兜的农场。